县长倪明珍在县府卫生局陪同下访视草屯佑民医院新设立的急重症大楼医疗设施，了解新导管中心的运作情形。县长肯定佑民医院的用心以及专科医生们的努力，让南投县急救责任医院脑中风医疗达重度级，新导管医疗也达重度级的标准服务，民众不必再转院就能获得最好的医疗照顾。这个南投县比较偏远的县市，尤其我们南投县又没有医学中心，所以在议会也有很多议员就建议说，南投县是不是能够争取医学中心。南投地处偏乡，要设立医学中心不容易，于是县府积极向卫生福利部争取医中计划，共获补助四年约3.9亿元经费，朝向充实地区医院医疗设备与医师人力来做努力。草屯佑民医院及重症大楼医疗设备也是在这个机缘下孕育而生，嘉惠大南投地区的民众。这个心肌梗塞、脑中风的重症的这些疾病我们佑民医疗这么好的设备希望大家能够来善尽利用有发现就马上到佑民医院来不用就送到台中荣总啦、中国医药学院啦，那么遥远来有时候这个风险相当的大我们南投县对，虽然一个地区的一个医院但是呢，我们卫福部非常重视我们第七医院所以对整个设备的补助都给我们非常优厚哈。佑民医院新导管室已经顺利的成立了，那业务包括就是说做新导管的治疗，那周边动脉跟洗肾瘘管阻塞，还有那些心律不整的节律器放置都可以做处理。那其中以急性心肌梗塞呢，可以做24小时的紧急的处理。县议员简四胜、唐小芬、简俊廷、蔡明轩，医师工会理事长洪一静也到场关心。林县长参观全新的急重症大楼设备，并实地了解24小时新导管室医疗服务与最新的医疗仪器设备，期望大家的努力下，提升南投的重症医疗照护能力。佑民医院它有最现代的这个科技的医疗设施就是脑中风脑中风重疾症的，还有心脏梗塞的重疾症的这设备都非常的齐全尤其在心肌梗塞这方面的设备脑中风的这个设备都是最现代的科技的医疗设施由于我们佑民医院从2月开始启动心肌梗塞的这种急救的一个设施目前已经有43位这个患者来这边治疗大致都治疗的非常的好，都治疗非常的完善佑民医院心脏照护中心主任李正良提醒乡亲，心肌梗塞患者救治有黄金时间，民众如有急性的胸痛、冒冷汗或是间歇性胸痛，就要注意是否为心肌梗塞，应赶快到医院救治。平时若有相关的症状出现，也要尽快到医院做检查，预防胜于治疗。大部分的急性心肌梗塞的病人会有胸闷、持续性的胸痛，那大概的位置在左胸，那感觉呢就像一个石头压住了这样子，那平常可能就会有一些这些症状，可是急性心肌梗塞的时候呢，症状会特别的明显。以前可能休息会缓解，可是在急性心肌梗塞的时候休息不会缓解，甚至会有坐立难安、呼吸困难跟冒冷汗的情况。如果有这些情况的话，记得要就叫救护车送来急诊室。那如果自己休息就会缓解的话，记得也是尽早到心脏科门诊就医。县府卫生局表示，为了使南投县医疗资源部件完善，108年再向卫福部争取医中计划，加码补助1.2亿元经费，补助台中荣民总医院埔里分院达成脑中风医疗重度级标准，而埔里基督教医院则是达成急性冠心症医疗重度级标准。届时乌溪县以及浊水县的民众都有24小时运作的心导管中心与脑中风中心，
为县民提供保心护命的紧急医疗照护。